连续举办三届的台北市传统艺术艺师奖，今年获奖共有五位艺师，包括95岁的京剧皇后戴绮霞，被誉为永远的京剧小生曹富勇，北管艺师朱青松，子弟戏和掌中戏后场专才的张金土，以及在台湾成立超过200年的大龙童金狮团，历届得奖艺师也都特别出席，共同见证台湾传统艺术文化的传承重任。娇柔姿态，捏起兰花指，戴着黑色太阳眼镜的这位是台湾京剧皇后戴绮霞，90岁登台演出《穆桂英挂帅》，4年后演出梅派经典戏码《贵妃醉酒》，柔软身段与扎实的基本功，超过80年的戏曲生涯，让戴绮霞获得传统艺术艺师奖的荣誉。我已经94岁了，虚岁95岁了，已经我时间不多了，说领了这个奖，我如果再能够粉墨登场的话，我就很高兴了。动作架势，散发英挺气度，被誉为永远的京剧小生曹富勇和精通北管乐器、嗓音充满穿透力的朱青松，子弟戏与掌中戏后场专才的张金土，以及台湾最早成立师团的台北市大龙洞金狮团，都获得艺师的头衔，而这份荣耀也让他们更慎重面对传承传统艺术的责任。学不等于会，会不等于对，那么对不等于好，好不等于精，还要精益求精，这个兴趣变成从上一直往下延续，这些老一辈老师的观念不要在我们这个社会演变中都被淘汰掉了。啊，你无这文化，没来有中华廉政，哦，没来有信誉和平，就是有这文化，叫这中华廉政与信誉和平。非常多传统的中华文化，在这里透过我们在这里的创意，都不仅把固有的文化保存下来，更把它发扬光大。历届得奖艺师齐聚一堂，就算行动不便，也要一步一步见证台湾传统艺术的永续传承。新唐亚太电视李富展、李晶晶，台湾台北报道。